大家好，欢迎收听夜话心语。闺蜜怀孕了，我老公的婆婆骂我不争气，给我一个嘴巴，一心维护闺蜜。闺蜜假摔，堵我车头假装碰瓷，老公一个巴掌给我打得失聪，还要我给他儿子偿命。她做局陷害我出轨，给闺蜜买钻戒，还想害我父母，渣男不除，也不是我性格。离婚后，我甩给她一张不孕不育报告单，更是挺着孕肚在她面前炫耀。井号小说，井号现言，井号爽文，井号我去医院复查，偶遇了来产检的闺蜜。陪在她身旁的是闺蜜神秘的富豪男友。闺蜜小鸟依人般偎依在男人怀里，那男人正背对着我，边吹边给闺蜜喂水喝，真是一对模范情侣，恩爱非常，羡杀了旁人。路人都忍不住打趣小姑娘，你上哪儿找的这么个好老公呀？不对媳妇好，该对谁好啊？男人的宠溺惹得闺蜜咯咯笑，听男人的声音熟悉的不得了，即便人化成灰我都认识。早上出门前告诉我要去临时开会的老公周斌，现在却陪着我闺蜜在医院里产检。都说女人的第六感一直都很灵，怎么关键时刻我的第六感却掉链子？李瑶是我最好的闺蜜，没有之一。我俩无话不说，二人之间没有小秘密，唯独关于她的神秘富豪男友，我知甚少。出于关心，我好意提醒闺蜜，未婚先孕一旦传出去，对女方的名声多少有些不好听。李瑶却为此事跟我翻了脸，老死不相往来。许久未见，瞧着那浑圆的肚子，怕是快要生了。我主动凑上去打招呼，李瑶明明看见我了，翻着白眼，却一句话没说。她挺起自己的孕肚，向我炫耀着我老公多么厉害。周斌则不紧不慢的还在给闺蜜喂水喝，嘴里宝宝长宝宝短的叫着，丝毫不避讳我这个正牌周太太。既然你都看见了，我不能委屈了我儿子。周斌半跪着替闺蜜拖着肚子，生怕累着对方。有我老公撑腰，闺蜜更加肆无忌惮。她抓着我手不放，眼里噙满了泪珠，如一朵娇滴滴的白莲。婉婉，我知道自己比不上你，可我真的很爱斌哥，我不奢求能嫁给斌哥，只要能让我陪着他就好。这个孩子你也会视如己出的，对吗？闺蜜声泪俱下，似乎我正是拆散他们母子的恶人。闺蜜的算盘打得真漂亮，她料定我不会拒绝。你背着我勾引我老公，还打算让我给你养孩子。我嫌弃地抽出湿巾纸，擦拭着被闺蜜摸过的手。苏婉，说话不要这么难听，什么叫勾引？孩子自然要遥遥来带，谁也没说让你养。周斌咄逼人的一顿输出。我还没说两句，男人这就已经护上了，生怕我欺负了他的心尖尖。闺蜜跟男友分手后，我可怜她没地方住，把她接到我家作伴。她知恩图报，竟勾搭上了我老公。她知三当三，还不是勾引。我恶狠狠地指着坐在椅子上的李瑶，李瑶被吓得一哆嗦，竟跌到了地上。斌哥出血了！李瑶惊呼着，脸色更是煞白的。苏婉，要是孩子跟瑶瑶出点事，我让你拿命来赔！现场顿时乱作一团，周斌抱起李瑶，直奔产科，只留下我一个人孤零零在原地站了很久。结婚近10年，我吃了无数的药，看遍名医，也没能怀上孩子。他俩却悄没声的勾搭在一起了。怪不得闺蜜跟我闹掰，原来仗着自己肚子里有货了。
可她以为攀上了周斌就能顶替我，成了周太太。李瑶的想法未免太简单。周家这帮人封建顽固的不得了，尤其是我婆婆最痛恨小三。要知道，当初她就是被出轨才离了婚。我去郊外别墅，请婆婆来主持公道。一进门就听到婆婆在院里张口大骂：“那个小贱蹄子，等她来了，我非得抽烂她的脸。”一向和颜悦色的婆婆，今天突然发飙，怕是知道了老公出轨的事。我正思忖着该如何宽慰婆婆，一个巴掌带着掌风落在我的脸颊上。一见到我，婆婆张口大骂着：“你这个贱人，是不是见不得我儿子好？周家好不容易有了后，差点被你折腾没了。赶紧跟我儿子离婚，周家没你这样的儿媳妇。”看着那堆成了小山的婴儿用品，我彻底傻了眼。原来婆婆早就知道一切，独独瞒着我一人。要不是今天我抓了个正着，怕不是还得被瞒不知多久。妈，你不是最恨小三？我仍不死心，不解地问道。什么小三？瑶瑶那是我儿媳妇，她可怀着我大孙子呢。呵呵，她把李瑶当儿媳妇，那我算什么？周家的正妻跟小妾同一屋檐下服侍他儿子，就算他承认，周家承认，法律也不会认可。婆婆如此双标，我倒是看不明白了。她年轻的时候接受不了男人出轨，才跟公公离了婚。现如今到她儿子这里就允许男人三妻四妾的。婆婆更是扬言周家家大业大的，若没人继承，我就成了周家罪人。可周斌是我家的上门女婿，父母意外离世后，周斌接手了我家企业，成了全市最年轻的富豪。我家的产业何时成了他周家的？婆婆不小心说漏了嘴，我心中警铃大作。企业变更法人，这么大的事，竟连我这个当事人都不知情。我冲到周斌办公室，当着一众下属的面质问男人。一份股权转让书被甩到我面前，签字人竟然是我父亲。那段刚好不久的伤疤被无情揭开，不堪的过往历历在目。那年生日宴，我喝得酩酊大醉，酒醒了，却发现自己在别的男人床上，而周斌正巧闯了进来。周斌接受不了，闹着要跟我离婚。我更离不开周斌，闹着要自杀。母亲以泪洗面，父亲更是愁白了头。可没2天，周斌突然态度大改，似是忘记了那件事。只要他不离开我，我自然愿意装傻充愣。原来竟是父亲。父亲为了护住我的颜面，守护我们的小家，他允诺周斌待自己100年后会将公司全部股份无条件赠送给周斌，只为弥补我曾经的荒唐。父母之爱子，则为之计深远。他们对我远不止宠爱，母亲给我置办房产，父亲则选择信托保险，让我一辈子吃喝不愁。天有不测风云，现如今只剩我一人。我名下的房产和绝大多数的现金早就被周斌用各种理由拿走。若是信托保险的钱也能取，估计我现在得流浪街头了。我浑浑噩噩地离开了公司，还没出停车场便撞了人。我下车一看，才发现被撞的人是李瑶。他捂着肚子趴在我车头上撒泼不肯离开，摆明讹上了我。又是报警，又是打120，一顿操作猛如虎。地库里到处都是摄像头，他冲过来被撞的过程记录得一清二楚。只要调取事发影像，这场闹剧自然进行不下去。周斌来了，不问缘由，不分青红皂白，一个巴掌打在我脸上。
没有防备的我，狠狠撞在一旁的柱子上，头嗡嗡地响。长这么大，这是我第2次被打，施暴者竟是我老公。苏婉，你闹够了没有？瑶瑶她还怀着孩子呢。男人看我的眼神充满愤怒，恨不得要吃人般，一股寒意自心底而生。我不自觉地向后退，生怕下一秒他会做出更可怕的事情。好在警察及时赶到，她一个公主抱起闺蜜，大步流星离开。在男人看不见的地方，闺蜜露出狡黠的笑容，又在跟我炫耀。在我和李瑶之间，我老公选择了她。我自嘲一笑，自己怎会活得如此失败？明明自己一手好牌，竟被我打得稀巴烂，竟输得一塌糊涂。我不愿放弃自己爱了10年的男人，我一直在幻想着他能回心转意，跟自己携手回归家庭的。我给他打电话发微信，不管用什么方式联系他，对方都没有回音。这个人仿佛人间蒸发了一般。问了他的司机，才知道他今天在暮色有应酬。顾不上许多，我冲进了包厢。一幅辣眼睛的画面，李瑶坐在周斌腿上，2人正吻得火热，周围的空气瞬间凝结，我好似掉进了冰窟窿。嫂子来了。周边认识我的人纷纷跟我打招呼，化解此刻的尴尬。周斌却不急不缓地替李瑶整理着微乱的发型。从认识到现在，他对我总是冷冷的，爱答不理。我以为他性格如此，原来他也有温柔的一面，只不过不是对我。李瑶窝在我老公怀里，吐槽了句真扫兴，男人也不恼，只是用手指轻轻刮着他的鼻梁，带你去个好地方。他们2人把我当成了空气，自始至终没对我说过一个字。我盯着2人离开的方向，目光却落在李瑶的无名指上，一颗粉色的鸽子蛋几乎闪瞎了我的眼。瞬间，我明白了一切。我热衷收藏各式各样的鸽子蛋。数月前，这枚全世界独一无二的粉钻，价格高得离谱。一经问世，便被一位神秘买家拿下。现在看来，这位神秘买家正是我老公。这枚鸽子蛋也是他用来讨好闺蜜的小玩意。我傻笑着，笑自己蠢得天真。认识了10多年的男人，自己的枕边人，我竟一点都不了解他。迷途知返，拿得起也该放得下。大概喜欢的时候就喜欢得不得了，不喜欢了倒贴给我也不要。联系律师，报警取证，起草离婚协议，一连串事情弄好，已是深夜。打开手机，屏幕显示几10条未读记录。苏婉，你报警了。苏婉，你给我说清楚，我什么时候家暴你了？苏婉，你在哪？给我接电话。苏婉，你知不知道这种事情传出去对公司影响不好？见不得别人给斌哥生孩子，你趁早离婚啊！周斌歇斯底里的咆哮，李瑶在煽风点火。绿茶配渣男，果然是标配。再见周斌是在法院庭审现场，坐在被告席上的男人胡子拉碴，没了往日的神采奕奕。婆婆老泪纵横地坐在旁听席间，陪在她身旁的李瑶则打扮得贵气十足。几人不约而同，恶狠狠地盯着我，似乎我才是那个十恶不赦的罪人。庭审结束后，婆婆发了疯似的抓着我的头发，乱挠乱抓。苏婉，你个贱蹄子，敢害我儿子！任凭周围人怎么劝说，婆婆都不撒手。我彻底被她挠花了脸，一道道红痕向外泛着血珠。医生都跟着惋惜，好好的一张脸被毁了容。我起诉婆婆恶意伤人，对方却拿出一张精神疾病诊断报告。
怪不得当着法警的面，他敢如此胆大放肆，原来有挡箭牌。追究不了他的刑事责任，只能以经济赔偿了结。我懒得跟他过多纠缠，只好妥协。可不管怎样，周斌出轨已成定局。出轨风波自然波及到了公司，股价更是一落千丈。公司已经姓了周，好不好与我又有何关系？我不在乎，我只要能拿回属于我自己。他瞒着我转给李瑶不少钱，给他购置房产，送他的贵重首饰、名牌包包，属于夫妻婚内共同财产。我要用法律武器维护自己的利益，一分不少的都拿回来。证实周斌出轨，我得有足够的证据。单凭李瑶怀孕一点，不能完全证明她婚内出轨。况且，如果李瑶不配合亲子鉴定，事情会更麻烦。我雇了私家侦探帮我收集周斌出轨的证据。私家侦探拿着材料向我汇报最新进展。一张照片映入眼帘，我顿时眉头紧锁。父母出车祸前，周斌竟私下见过父亲的司机。可我明明记得那段时间，周斌出国去参展，根本没在国内。难不成他是为了出具不在场的证明？惊天黑幕，被撕开了口子。可惜私家侦探顺着这个线索查下去，没有任何结果，反而查到当年我出轨是有人买通了酒店服务员，特意制造的假象。一连串的事情连在一起，我有充分理由怀疑周斌为了侵吞我家企业，不惜借刀杀人。奈何自己没有十足十的证据，让对方血债血偿。借着婚内出轨的事情，足够我从男人身上扒层皮下来。剩下的债早早晚晚的，我要跟男人一笔笔算清楚。法院判决很公正，周斌婚内出轨被判净身出户。李瑶名下来路不明的财产、不动产被强制冻结。只是公司牵涉甚广，一时间还分割不清楚。快刀斩乱麻，既然分不清楚，便等着他拱手相让。周斌该去男科看看了。男人成了我前夫，我还是善良的给对方发去消息，配上一张照片。不孕不育的检查报告，被检查人是我，结果显示一切正常。换了手机号，订了张国际机票，远离了那个是非窝，奔赴大西洋的彼岸，只身前往异国他乡，选择寻回曾经的自己。研究所的负责人顾云舟接到我消息，亲自到机场接机。他包下最好的酒店，为我接风。酒过半巡，顾云舟将一串钥匙交到了我手里。特意空出的实验室，等了多年，这回等到了主人一句话，我红了眼眶。曾是顶尖药剂师的我，获奖无数。没等毕业，便进了全球最先进的研究所，继续深造。假期里，我钻进父亲公司的实验室，昼夜不停地做科研。随着难关被突破，一项项专利的成功申请，父亲的公司也越做越大。父母担心名声过大会影响我学业，于是选择隐瞒关于我的一切。偶然间，我在国外又遇见了周斌，从此二人坠入爱河。结婚后成了全职太太，甘愿放弃自己的事业，成了周斌的贤内助。若不是闺蜜勾搭上周斌，估计这辈子我都不会进实验室的门。为此，我还是该感谢李瑶，谢她替我揭开渣男的假面具。空了多年的实验室终于有了人气。我的科研团队在拿下一个又一个专利权后，重回药剂行业的巅峰。顾云舟特意为我开了庆功宴，便请各界名流大咖。我不喜欢应酬，找了个安静的角落吃甜品。突然，
头顶的灯光被遮挡了大半，熟悉的声音从上方传来：“婉婉，我错了。”来人是周斌，一身西装革履，穿得人模狗样。我活该被李瑶那件人骗，你能原谅我吗？周斌单膝跪地，掏出一枚钻戒，比我们结婚时的婚戒还要大不少。见到钻戒，我想起了当初李瑶那枚粉钻，曾经宝宝长宝宝短的叫着李瑶，现在却一口一个贱人。这种渣男，活该他周家断子绝孙。只是在这种场合，靓仔求婚并不多见，顿时吸引了不少人围观。我心中冷笑着，他知道我好面子，想用这种方式逼我就范。亲爱的，有人抢你未婚妻，你就没点表示？我挽着顾云舟的手臂，扬怒道。顾云舟认识眼前的男人，自然也知道我跟周斌之间发生的一切，他一拳打在周斌的脸上。顾云舟是我学长，一如兄长，他在为我出气，报曾经我被家暴的仇。周斌被打懵了，还没反应过来，便被酒店的安保请了出去。事情发生得太突然，众人都来不及阻拦。一场闹剧没等开始，直接结束了。酒会上，国内许多药企抛来橄榄枝，希望我能加入他们。我拒绝所有人，唯独应下了周氏集团的邀请。周斌开着他那辆炸街的玛莎拉蒂，手捧红玫瑰，亲自到机场接机。他如此高调的出场，直接成了机场的焦点。下机的出口更是被堵得水泄不通，来接机的司机堵在路上了，我只好在出口外等他。他也不恼，把车丢给助理，自己也跟了过来。玫瑰花递到我面前，手上又掏出一枚钻戒，比上次那颗还要大。周总，我们不熟，我语气中尽显不耐烦，夺过那枚钻戒，直接丢向不远处的垃圾桶。周斌傻呵呵地笑着，以为我还在生他的气。直到我把藏起的孕肚刻意露出来，周斌的脸色彻底成了菠菜绿。周斌质问我，那个野男人是谁？他只是旧爱，我的新欢是谁，与他又有多大关系？我选择在这个时候回国，选择到周氏集团，天天在他眼皮子底下，只是想时刻提醒男人他的无能。况且我夺回的家业总要有个继承人来继承，家里的佣人都是父母在时的老人，知道我怀孕都高兴不得了。我这才刚刚显怀，婴儿用品已经堆满了储藏室。李瑶不知从哪儿得的信，知道我回国了，一大早等在别墅外，见到我的车，他跟饿狼扑似般冲了过来。幸好司机反应机警，要不然真的撞上他。车子落了锁，李瑶打不开门，她不停地砸着车玻璃。念在曾经毕竟闺蜜一场，我没有追究她的责任，吩咐司机趁机离开。隔日却在商场又碰到了李瑶，她穿着柜姐的制服，想必是在这家商场里上班。家道中落的李瑶，学习成绩并不好，高中毕业后连大学读不起，这应该才是她应有的生活。可她过惯了奢华的生活，天天衣来张口饭来张嘴的日子，突然被周斌打压，回归到现实，她根本适应不了。李瑶苦苦哀求我给她指条活路，作为交换，她会把自己知道的事情都告诉我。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我不打算可怜她，毕竟走到今天，一切都是她咎由自取。我手里有一段录音，你就不想知道那年的车祸为什么那么凑巧？李瑶的话落在我耳边，我面上故作平静，心里却泛起惊涛。你想得到什么？给我1000万！李瑶眼里的贪婪彻底暴露，她还真是狮子大开口。好，我倒要瞧瞧
李瑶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为显诚意，他剪了一段录音发给我，里面的内容虽不完整，足够我猜出前因后果。周斌暗地指使 4S 店，导致父亲的车刹车失灵，父母加上司机在内当场死亡。警察勘察现场，定论意外事故。当时周斌在国外参展，身边带着李瑶。好巧不巧，周斌用李瑶的手机打电话，他的手机有自动录音功能，男人买通 4S 店的通话内容就这样被记录下来。李瑶提供的录音恰巧验证了我的猜想。拿到了关键证据，我并没有交给警方，而是给私家侦探去核验真假。李瑶以为我好欺负，又开始作妖。他不死心，幻想着能回到周斌身边，威胁我如果不把他安排进周氏集团，录音的事情周斌也会知道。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在我的安排下，李瑶成功入职周氏集团营销部。第一天上班，他在公司里闹得鸡飞狗跳，用自己未出世的孩子制造舆论给周斌施压，以此博得大家的同情。快生产的李瑶竟自己选择做引产，可怜那个还未出世的孩子都没有机会到世界上来看一看。至于他引产的原因，大家猜了多个剧本，却没一个猜中内幕。公司上下都知道李瑶曾经是周斌的地下情人，却没人知道周斌被戴了绿帽子。公司里人多口杂，最不缺的就是传播八卦的人。偌大的集团上下一时间炸开了锅。谁知李瑶丝毫不知收敛，到处宣扬他是走后门进的公司。李瑶马上就要转正，程周太太的流言满天飞。人事部实在扛不住威压，打算辞退李瑶。我出面拦了下来，周斌却不干了。他更以集团总裁的名义正式下文，将李瑶转到了后勤部。一转眼，李瑶成了打扫厕所的保洁阿姨。渣男真是够狠心，跟了他这么久的女人，竟然一点也不心疼。李瑶也不是吃素的，她穿着保洁员制服，成天在集团大门口晃荡，生怕别人不知道她是周斌背后的女人。狗咬狗的事情成了大家的饭后谈资，自己只当听个乐呵。我以外聘专家的身份投入到公司的药剂研发中。工作之余，我吐槽了一句，站时间长了腿酸。第二天，隔壁的运管部全部搬空了，成了实验室的休息室。休息室的钥匙只我一个人有。我问是谁如此自作主张，隔壁的同事象征性地指了指头顶。能调动一个部门的力量，不是周斌还能是谁？转过头，我当着全实验室同事的面，直接把钥匙丢进垃圾桶。我爱吃甜点，尤其爱吃一家港式下午茶。于是那家私房蛋糕店师傅被请进公司，天天下午来做甜品。师傅每天做的都不重样，选的还都是我爱吃的。从那天开始，我再也不碰甜食。下班的时候，明明会有司机来接我，男人总是舔着脸，开车跟在我车后，美名曰送我回家。没多久，整个公司上下都知道了一件事，总裁后悔了，势必要把我这个前总裁夫人追回来。只有我心知肚明，周斌是个商人，他重钱重利。而我现在是研发团队的核心，只要有我在，他的公司便会更上一层楼。为了把追妻演得更逼真，他居然跑到巨高。周斌大手一挥，不惜豪掷千万，只为在校史上留下一句周氏集团总裁周斌携无妻苏婉捐赠几个许久都不联系的老同学，电话打来问我，话里话外都在夸周斌事业有成，祝福我们夫妻恩爱长久。
一个两个解释得清楚，多了我实在懒得解释，何况有些人根本不相信。他的一举更是被广电中心做成专题报道，在核心区域显示屏循环播放。与其说是核心区域，不如说就在我们公司周边重点播放。虚伪的人只会做这种龌龊事。我委派律师替我发函，声明本人单身的事实，一切传言不攻自破。据告，是我周斌跟李瑶三人共同的高中母校。曾经的曾经，他是校草，我是校花。都说男追女隔着万水千山，女追男只隔着一层纱。我追他还是李瑶的提议。周斌属于禁欲系男神，长得帅，学习又好。他起初不同意做我男朋友，我便天天缠着他，在上课放学的路上堵他。这在当时轰动不小，学校里到处传关于我们的流言蜚语。若不是当初事情闹得太大，被我父亲知道了，强行将送我出国留学，可能我们早就确立男女朋友关系。又是一年公司年会，豪车遍布，各界大咖云集，场面空前盛大，更是吸引了不少知名记者前来报道。周斌自以为时机到了，跳过了以往的新年致辞，向我高调求婚。鲜花从高空缓慢飘落，周斌手捧鲜花走来，像极了童话里走出的王子。亲爱的，嫁给我好吗？他深情款款望向我，朱唇轻启，我不介意做这个孩子的爸爸，亲一个，亲一个。周边的人纷纷起哄，吵得我一个头两个大。我眉头紧皱，眼神中流露出掩饰不住的厌恶。你配吗？这男人脑袋莫不是被门板挤过了？他不是知道自己几斤几两？难道是我拒绝的还不够明显，以致他频频产生误会？好马都不吃回头草，况且他与我之间隔着血海深仇。我把那段录音对外公放，男人彻底慌了神。苏婉，要是你还想见到明天的太阳，就把录音关掉。周斌厉声制止，甚至公然威胁我的人身安全。我敢如此大胆，自然做了万全准备。顾云舟带着警察早就在门外等候多时，威逼不成，男人立马服软告饶。他不顾大庭广众，跪在地上不停地磕头，恳求我的原谅。得了信的婆婆也急匆匆赶了来，却扑了个空。我把证据交给警方，周斌也被警察带走了。我选择用法律制裁周斌，因为我坚信正义从不会缺席。婆婆大闹年会，骂我没良心，不守妇道，骂我忘恩负义，是个白眼狼，活该被他儿子甩了。若不是安保拦着，把人请到了外面，指不定还会吐出什么更难听的话。大家都是成年人，总要为自己的过错承担责任。当初我不明不白地挨了他一巴掌，如今也到了该还给他的时候。以前她是我婆婆，我敬她爱她，把她当作一家人。可真心未必能换回真心。郊区那套别墅，早在我们离婚时就已经过户到我名下。念在曾经婆媳一场的情分上，我没让婆婆把房子空出来。她如此折腾，把仅有的情分也折腾得一干二净。我停了郊外别墅的水电，辞退了别墅里的佣人，吩咐管家不允许他再进别墅的门。至于他养老送终，那是他儿子的事，跟我这个前儿媳可没半毛钱关系。婆婆却摆出破罐子破摔的样子，死皮赖脸赖上我就是死，也死在我门口。我被她气到大出血，提早1个月生下子。出院给儿子办出生证明时，我犯了难。孩子没有爸爸，父亲信息不详。对方选择匿名捐了小蝌蚪，自然不希望有人知道他的信息。
况且孩子名字没取，出生证明也办不了。抱着孩子的干爹顾云舟打趣道：“苏苏，可别鸡娃，名字的简单好记。”我顿时眼前一亮，孩子大名苏一，小名依依。至于孩子的父亲，县城的就有一个。顾云舟至今未婚，他一直都追求我，可我并不爱他。何况现在我离婚了，我不想拖累他。不要在我身上浪费感情，我不打算再嫁人。这点我提了无数次，顾云舟却听而不闻。于是顾云舟上赶着成了依依名义上的父亲。我允诺顾云舟，他如果担心影响，依依的出生证明随时可以换掉。苏苏，我这辈子只有依依一个孩子。顾云舟一反以往嘻嘻哈哈的模样，义正言辞道：“月子里婆婆又上门来闹。”顾云舟怕影响我心情，竟把婆婆请进了疯人院。那家医院全国有名，只许进不许出，全天24小时有安保巡查，只怕要等去火葬场，她才有机会从里面出来。这多亏了婆婆当初提供的精神疾病诊断报告。听顾云舟说，她被送进去的时候，一直喊着我没病可，有精神病的人，谁又会说自己有病呢？等了大半年，判决也终于有了结果。周斌因故意指使他人杀人，判了无期。他故意设计我出轨的丑闻，只是想拿到我家企业的第一步。周斌步步算计，一环扣一环的设计陷害，甚至不惜指使 4S 店修坏刹车系统，导致车祸发生。他顺理成章，按照父亲的意思，继承了我家企业。如果不是他禁不住诱惑，与李瑶寻刺激，又误以为我10年无法怀孕，李瑶却怀里他的孩子，也不会被我发现端倪，抓住把柄。恶人终有恶报，只是时候未到罢了。一切有了终结，我带着正咿呀学语的依依去见了父母。青山连绵，绿荫成林，这里是风水宝地。墓地四周被清扫得一尘不染，一束黄菊被摆在碑前，明显有人来过。我心生疑问，除了自己会来祭拜，还会有谁来这儿？苏苏身后响起熟悉的声音，是顾云舟。穿着黑色西装的男人，脸色少有的凝重。他涉级而上：“爸爸妈妈，小旭带着苏苏和孩子来看您二老了。”顾云舟很自然地接过孩子，只要有他在，他不会让我抱孩子，只因他说抱孩子是个力气活。你什么时候回来的？研究所有些棘手事情需要顾云舟亲自处理。我来看爸妈，并没有告诉任何人，他能精准出现在这里，我都怀疑顾云舟是不是在我身上装了定位。刚到，行李都还在车里呢。顾云舟指着停在不远处的迈巴赫。研究所有些棘手事情需要顾云舟回去亲自处理。来回赶了3天的路，他眼底的黑眼圈愈发明显。亲爱的，当着二老的面，你总该给我个名分吧？男人语出惊人，我差点惊掉了下巴。他回了趟研究所，这是受了什么打击，都开始说胡话了。我不打算结婚，你……话没说完，一张亲子鉴定报告被递到我面前。亲子关系指数为 99.99%， 属于生物学父子关系，犹如一道晴天霹雳落在我头顶。月嫂一句打趣的话：“宝宝跟干爹越来越像了。”我跟着打趣，却被他铭记心中。一颗怀疑的种子发了芽，便会在心里疯狂生长。我顿时了然，幡然醒悟。怪不得他离开的时候支支吾吾，原来是去办这件棘手的事情。亲爱的，我只捐献那么一次小蝌蚪，我发誓，否则天打五雷轰。
操着一口并不流利的普通话，顾云舟对天发誓：“你要相信我，不信你可以去查医院的记录。”见我不说话，只是盯着他看，顾云舟低着头，跟个做了错事的孩子般。你想要孩子，证明给他看。他是谁，我们都明白。我怕你会拒绝，所以通知所有医院，只要你有需要，我会提供，而且捐献者只能是我。他唇角勾起抹苦笑，即便匿名，他也愿意。眼前起了层水雾，我渐渐看不清男人。为了我，他已经做得足够多了，我不值得你如此能做依依的爸爸，是我的荣幸。沉稳自信的顾云舟如此的小心翼翼，他只有在我面前才会展示自己脆弱的一面，藏在眼眶里的眼泪更是不听话地滚落出来。他哭得像个孩子，我不知该如何安慰对方，只好向男人妥协，要不给你个名分。好，我终于有名分了，终于有媳妇了。顾云舟激动地抱起我，在原地转圈圈。顾云舟拉着我直奔民政局，可正赶上周六，民政局不上班。他生怕我反悔不认账，动用自己的关系，让人家民政局开了后门。不得不佩服民政局的办事效率，不出1个小时，2本红本本拿到手。他将结婚证收了起来，名义上替我保管，却把自己名下的银行卡、房产证全部上交。在依依周岁这日，我跟顾云舟举行了婚礼。婚礼现场定在巴厘岛，所有新人向往的婚姻圣地。他便请各地亲朋来见证我们的婚礼，更豪掷1000万美金捐献给我的高中母校，只为更新校史。苏氏总裁苏婉协先生顾云舟捐赠这一次，但凡有人来问，我都会耐心回一句：顾云舟是我老公。全文完。